春天看到2只小黑鸟在我的墙壁通风口上做窝，这对我的房屋是有损害的。本想将它们立即撵走，但是走近一听有小鸟的叽叽喳喳的声音，只好让它们长大再说。秋天来了，我爬上去看一看，它们是不是还在那里住着没走。通风口里还有很多舒适的草，但是小鸟已经一个也不见了。我用小耙子吃力地将草都爬出来，真是小鸟的席梦思床呀！通风口被整理得一干二净，小鸟的工作量实在很大。我加上了铁网，明年请不要再来了。谢谢收看。